老板发现今年的客户群，他们买的东西有改变哦，现在都开始愿意花钱买变频的哦。省电45%，有没有？可是这不便宜啊，多少钱？55000啊。55000，这对很多人来讲有点压力吧？有没有便宜一点点的啊？是没有办法啊，这个它可能功能性比较好，便宜一点有啊，瑞星啊，瑞星比较便宜，对，稍微便宜一点点，大概你像5万内就有了吧？啊，差在哪里？实际上差在哪里？我说真的，我不知道，但是他们都是大品牌，都有测试过，然后省电都30%-40%以上。可是我听说德意是保固2年，对，德意保固2年，那瑞星是瑞星保固1年。哦，对，那看你怎么选择啦。对啊，当你这种比较高单价的，1年要坏，其实2年要坏，几率的，赌也是赌一个运气的，对啊，但是发生问题，赶快跟我们联络，我们赶快尽量在短时间内，原厂师傅就过去给你处理，不行的话找副厂的，一样帮你修到好这样子，让冰箱东西就尽量不要坏掉。那当然有时候遇到什么天灾干嘛，台风有的没的，或是假日的晚上，那没办法，对啊，需要这种变频冰箱可以找我们，拜拜。记得关注万能中补操。